4万块拿下这台04年破烂不堪的工地专用霸道4000，回去做翻新。开盲盒一样，先对外观内饰进行了检查，有耐心的一起看。这边坏非常严重，哎呀，后杠咋也烂掉了。这左后尾灯也给破碎了，这腻子呀，涂的厚的。内饰惨不忍睹，更糟糕。这台史无前例战损级霸道4000上集已经详细描述，今天我们开始施工吧。先用图形演示对整车做翻新方案，最终确认1:1还原。先从底盘内饰开始。全是泥土，肯定不是水淹车。在这内饰板里边的土，这车确实有点拉胯。看这里边，不是水泡车呀，全是泥土。这种土还是发红的这种，仪表底下也全部都是泥土。内饰土太大，先做个小清洗。对需要翻新的所有内饰件进行打磨清洗。只有清洗大。你能想到一台霸道车的内饰塑料件有多少个附件吗？翻新内饰，所有的塑料件也。看一下这皮革漆、塑料件，再看一下这个板子喷涂的效果，再到仪表的这些件儿，看一下，漂亮。这个脚踏板看一下，是不是跟新的里外都进行了清洗？内饰基本已经搞定，接下来分离车壳维修底盘。助力器、高低压油管全部漏油，油壶也破损，需要更换。四驱电机是有这么厚的土都渗出来了。大梁胶套严重磨损，里边钢圈都磨没了。大梁胶套严重磨损，太阳光方已经严重，都取不下来。不愧为工地战神，车架子都有10斤土包浆，先搞个小清洗。半轴脚套老化，全部有黄亮。上弯臂、下弯臂全部脚套老化变形，拿胶打。梁的螺丝已经生锈老化。拉杆的胶套看一下，全部老化。这平
杆的胶套老化，看后边这儿直接断裂。手刹的拉线已经废了，你后边的2个横拉臂看一下，脚套烂成啥了？手刹皮看一下，已经磨到最底层了，见铁了。刹车盘也已经磨光了，这片儿看一下。减震器底下的胶套也已经烂完了。新件儿马上就买回来了，买回来全部进行复位安装。杖颈器、皮带、变速箱、滤网、手刹拉线、发电机皮带、上弯臂、下直臂，这个过轮、小拉杆，这全部。半轴、减震器、刹车盘全部进行更换。因为大架子部分生锈，就不用大拆解，把有问题的部位防锈漆安排上。上弯臂更换完毕，小拉杆更换完毕，左边的上弯臂、下弯臂、半轴都进行了更换，4驱电机进行了清洗，漏油点进行了密封，手刹的拉线也进行了更换，方向机的高低压油管进行了更换，张紧器、张紧轮、皮带也进行了更换，新的大梁脚套进行安装，前边的大梁脚套也进行更换，后桥和一些拉杆也进行了打磨防锈处理。搞定后，再对附件进行彻底清洗。本期内饰底盘及附件已经整备完毕，下期钣金修复喷漆持续关注。这期修复不完美的地方，同学们也可以评论区留言，因为还在施工中，可以随时返工。